说相声的人一般来说，像我们这样的都是不挣钱的，那是，甘于清贫。你大腕儿、歌星，人家挣的也多，我们这个没人认识，挣不着钱，发不了财。我到今年我都干了20多年了。是啊，去年才刚买车，买一巨力三蹦子呀，都有车，人家都出去，这开着奥迪，那开着大奔，我不能丢人呐，我这车反正够个儿，是，就是冬天冷，没暖气，我车篓子里套一炉子，风挡玻璃开一窟窿走烟囱，嚯，后斗拉400块蜂窝煤，能暖和2月，有身份啊，有身份啊，您这还不丢人呢？有身份啊，为了有事好找我呀，你演出的找我的不多，那是，净找我拉货的，对，您后面那斗儿大呀，是不是啊？所以说相声的要耐得住清贫，耐住寂寞。像我们两个来说，都是因为爱这行，说学逗唱这4门功课，拆开了10好几门呢。对，能说单的，能说对儿的，能说群口的，是会唱板子，都得学啊，会白沙撒字儿，会太平歌词，会口技，这我不会，没学过，我没他行，他小的时候上学，他们学过，他们团有这个。老师说这门功课必须会啊，都得学口技啊，摘几个出来，有男生有女生，于谦男生就于谦一个人啊，就我学，这边有几个女生，于谦你们算济南组的啊，济南组的，对啊，一扫听北曲济南就是你，我没这外号，年头多都忘了，知道吗？什么没听说过？这都得学口技难着呢，知道吗？学鸡叫怎么办呢？天天买一堆鸡，坐那儿看着鸡叫唤，跟着学。还是吃鸡蛋，吃鸡蛋，一天吃10斤鸡蛋，对，学鸡叫唤，吃1个月咳嗽都跟打鸣似的啊。好嘛，甭学了那就了不起，反正哪门弄精了都不容易。那倒是，而且这里边4门功课当中，这个学是最主要的，学说，学唱，学表演。都得学，没有什么东西不用我们学的。对说相声来说，什么都是有用的，都是老师，都是我们的老师。离着我们最近的就是古曲，曲艺，相声算曲艺范畴之一。对，其中古曲离着我们最近，是不是啊？是，各种的古曲非常的多，当然现在很少能听到了。也专业团体倒闭的挺多，演员们纷纷改行，但实际上来说，中国的古曲能够代表传统文化，那是一种，是不是啊？对，多好听啊！拿西河大鼓来说，我很喜欢西河大鼓。我小的时候经常去听燕桂荣老师。那好啊，西河大叔，说一会儿唱一会儿，说一会儿唱一会儿，好，我天天去。后来燕老师很喜欢我，是吗？卖票呢，这孩子以后别让进了啊，不让进了，他净打窗户进来啊！好嘛，要票以后啊，逃票！我一看这我就不去了，以后不去了打击了我一个爱曲艺的人的心。这有什么心呢？您这燕先生好啊，唱的不错，西河大家对，但是这个燕派、马派、好派，大伙儿听得多。西河里边还有一种田派，田荫廷田先生，田连章田先生，田派西河现如今听到的少了，没有人唱了，继承人不多。给大伙儿学一段田派西河的唱腔。好，游湖借伞。好，游湖借伞。今儿也没带着弦儿，要不别学了。您这没准谱可不成。弦儿本来要来，在家热死了。好嘛，您就这么素着唱。人生在世天下有，西湖的美景数杭州，山有青来水有秀，金山竹阳几千秋，到两旁倒在金线垂杨柳，好杏花开水自流，有西湖广门景的人儿来往的人行走，许汉文献物是他把西湖有啊。干嘛？田派西河里边有很多京韵的东西，
哦，京韵的，借了很多京韵和京剧的发音吐字，是与众不同。对，西河演员呐不容易啊，长期的在乡村演出，是，尤其文革时期，许多西河演员和贤师受到冲击，受打击了。天津有一位西河的名贤师啊，叫王田宇。哦，啊，老先生是个盲人。哦，文革的时候，把他弄起来了，兵帮五四一顿打，说都干过什么亏心事儿？都瞧什么不该看的东西了啊？嗨，他瞎目合眼能瞧见什么呀？失目啊，把弦子给他，自个儿唱，唱你们都犯什么错了？哎，是啊，对不起哥，我给您唱唱我们的罪恶啊，我们那个以后好好改造啊。红卫兵小将，慢慢的听，我们这些人全都是牛鬼蛇神成了精，我们唱了胡家将、杨家将，还有薛家将，我们大不该讽刺了造反的英雄那位孙悟空。各位小将，把我们打倒踏上了10000只脚，再用大炮来轰啊！当当当当地当，好嘛，不唱多缺德呀啊！招谁惹谁了啊？是不容易，老先生现在去世了，没但是流传下一些个录音来，可以做一些个资料。哎，这是西河大鼓，不光西河大鼓演员受到冲击，文革时期京东大鼓也同样遭此厄运。京东大鼓啊，京东大鼓最有名的演员叫刘文斌呐。对呀，云遮月的嗓子多好听啊！是，特别的好听啊！表的是手挑龙帘挂金钩，有一位武道魂王要下扬州，有文官上殿把那王解劝呐，武将上殿也把王六哎，好，就是这个味儿。老先生文革受冲击，净受冲击。解放初期也是他，是啊，刚一解放都改行，都得说新书，唱新书。告诉他你不能唱你那个帝王将相啊，唱点新的吧。新的，刘文斌先生真唱新的了。表的是里个里个东，毛主席驾过的金銮殿呢，两旁文武对战班，周总理出班忙起奏啊，起奏我主家庭演呢。哎，好嘛，还是老词儿，旧瓶装新酒，就是还是这一套难为他没有文化。是刨去这两个来说，京韵大鼓也是相当好听的。对呀，当初的刘宝全先生被称作鼓界大王啊。是，早先是刘白章，后来是刘白烙，三派，还有少白，好听啊！我很喜欢白派唱腔，白派好听啊。白云鹏先生，传人有严秋霞老师，对，现在一般唱白派都学的是严老师。我唱白派家传。您家传？我媳妇儿干这个的。哎，这是家传吗？这个人都说家传的。这不这么讲，不这么讲，您就唱一段吧。白派有一段《孟姜女》，最好听啊！您唱吧。一唱起这味儿来。封建春秋秦始皇，修筑长城民遭殃，害尽苍生天下苍，独留四海归身上，焚书坑儒凌辱教化，哪管国乱仁义的张狂，唯有那范喜良之妻孟姜女，是一团乾坤正气，真烈贤良，果称世无双这个懂。好，白派白派现在还有一个新白派，比严老师的还新而且大伙儿都知道，家喻户晓。白派这个孟姜女新唱很好听，新唱。你听过吗？没有。
你都听过呀？没有，没听过。猛将女哭长城，见过雪，这谁来听？白派吗？啊，这是京韵大鼓吗？这个白雪啊，白派啊，嗨，没听说过都。这不算是吧？这不是曲艺团开厨子，这都是啊，根本就跟曲艺团没关系。还有少白派，哎，少白派，白凤鸣先生，对，他唱的腔好听啊，嗯，繁字腔比较多，是吗？老先生去世的早，我认识他的公子白嘉林先生，对，白凤鸣的少白派的传人，好听啊，是吗？少白派啊，唱一段三本的官皇对道多有意思啊！好，官夫子与黄忠在疆场对道，两员将未分胜负英好，黄忠收兵我且不表，父子也会应寨，气难消。下正居坐在了中军帐，他是一阵一阵发急躁。周仓与关平帐外观瞧，见父帅汗头扎进冲鬓角，气吹长髯乱摆摇，威凛凛湖面寒嗔带着怒恼，雄赳赳丹凤眼瞪紧皱眉梢啊！好，好，官皇对刀，唱得好啊！过去还有滑稽大鼓，哦，那也是现在听不到了。对，其实呢就是京韵大鼓，但是从唱腔到表演上，增加了很多幽默的东西。是是，哎，他打鼓的时候，最后连脑袋一块敲。唱腔有的时候诚心的美板，诚心的坠板，哎，唱的挺有意思。滑稽大鼓，我们后台有位老先生，张文顺先生，张先生，他的老师架冬瓜就是滑稽大鼓的名家。对对对，就收俩徒弟，一个是张文顺，一个是莫奇。哎，莫先生演双簧的莫奇。对，滑稽大鼓他们俩亲师兄弟。哎，老师呢叫冬瓜，张文顺呢叫羊肉丸子，莫奇叫粉丝啊，我叫厨子啊。你把他们都做了，这日子口吃点这个挺好啊，挺好听，但是呢流传下来的不多。是是是，老倭瓜先生唱过一段《醒世金铎》，有几句挺有意思的。您学一学。中华一统大民国，实行三民主义，这南了北了全都共和呀！哎呀，依旧团圆民主把江山做，温良恭俭可性情温和，不得气质喜呀。总统又和万民齐欢乐，怒之怒，奸诈不过他们日本国了。我这爱就是爱呀，前清的皇族性情弱，怕只怕杨凤因为那心口开河，喜怒忧思被恐惊了，本那与土就满道全割了。我是没事把大鼓说着鞠躬时要把帽脱呀。哎呀，滑稽大鼓单一个味儿，现如今失传了，没人唱了。是是是，刘派可以说是古曲里边了不起的了，那是大家啊，古界大王刘宝全呢，对，唱的多好听，嗓子也高，哎，大西厢就那一句响彻云霄，那也高啊，28月，哎，就人家这头一句，28月呀，啊，多少月？您这闹猫呢似的，2几月？28的俏佳人，就这太好了，唱的好，好多三国的段子、武段到人家嘴里就不一样，那倒是，多好听！赵云结江，8句诗篇唱出来有味儿。您再学一学。张昭献计呀，妙非常，孙权密遣人过江，周善荆州匡郡主，夫人面目也思乡，偏言却成无情棒，打散滩头对鸳鸯，到
到后来，孙夫人难免投江死，永别西川汉中王。里个儿东好，这个非得有驴的嗓子才能唱了这个啊！没听说过，一般唱不了这。我为唱这段，你知吃了多少日子保定驴肉啊？那管用吗？驴肉火烧你得多吃，知道吗？这是八句诗篇，这不错。流派尤其是上板唱快的地方最好听。快板，华容道里边后边上板的地儿，大猪小猪落玉盘。您怎么往我这儿指啊？形象啊，形象啊！什么形象啊？多好听啊！啊！我不言关公把守的华容道，再说曹操从赤壁鏖兵望迎而逃，正往前走，有条出路，可笑这个周郎他的这个技不高，头一笑叫赵云杀了一个好跑，第二笑北张飞这么赶来一个魂魄笑，又往前走，抬头看前边地火焰，焰火数丈高。诸葛亮并没派华容道，他的虚张声势和我曹，我今天定要走华容道，我不上诸葛亮他的这个鸡笼牢。说罢一催，坐下马，后跟程昱大将张辽往前行，忙听得咕咚咚咕咚咚咕咚咚三声炮，震得地动山又摇，明盔两甲人人勇，剑戟刀枪放光好，二郎们一个个的雄似虎，好似天神降九霄，悄悄见500小刀手，手把一根大旗空中摇，遥望黑白二员将，将中主帅8尺高，高大的砸金铿。趁心甲，甲雷涛，涛九鼓，鼓筒金反光好，好在的昆吾剑，这么剑的龙跳招，这么一口冷烟举，刀青龙龙吞口口，击中弓一宝宝，刀着挂金环，呼隆隆隆一声响，神龟都怕吵。呵，好。哎呀，字字清楚，没错，得送到观众耳朵里。我认识一朋友，天津朋友，说话还齿音字呢，还有口音，非要唱这段，太可乐了。这段我不说关公打走华容道，再说曹操从赤壁鏖兵望迎而逃，正往前走，抬头看前边的火焰怎么那么高？诸葛亮并没派借华容道，借着虚张声势和我曹往前行，耳听得咕咚咚咕咚咚咕噜咚咕噜咚三声炮，震地动山又摇，两盔两甲人人勇啊，剑戟刀枪放光好，天津快板这是我说的这不是京韵大鼓了，胡唱这是啊。现如今还有很多的曲种轻易的听不到了，失传了。比如说东北大鼓，很少能听到，这没有人唱了。包括东北的专业团体，我去问过，极少有唱的了。你看，东北民间还有唱的，好听啊，有浓郁的东北风格，好听。您学几句。有一段剑阁文铃，唐明皇一针飞，有意思啊。学几句。东北大鼓啊。叛军亡，万众的铁梁，千般的悲痛，一心撕碎，两泪双倾的了龙地东，愁默默残月小星，出领略的龙地东，路迢迢，涉水登山，苦战争。那个龙地公间阁中，有怀不寐唐天子。听窗而外不住的叮咚作响声，忙闻到外面的声音，却是何无也？高里石头林中的雨点和那眼下的金陵行，东北大鼓好
听啊，没人唱了，没地儿听去了。还有北京的小凤调，小凤调，哎，就是北京的铁片大鼓。哦，现如今很少能听到了。是，有意思。您再学一学。春雨折春经故田，夏满芒下二树相连，秋暑薄秋寒霜降，冬雪雪冬小大寒，春夏这个秋冬分为了四季，清明这个佳节都把分圆，死去的两家的女儿孙祭奠，苦命的这妓女何人把她可怜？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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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要找我的亲娘道路遥远，领家马离多近，他不给我的盘费钱，无奈何刮旋风来在了行院，见着我这领家马犹豫开言，孩儿我活着的是你拿我当作摇钱树，死在了阴间冷，你不给我这衣服穿，绝不该把去了衣衫将儿我入了殓，临死时落一个赤手空拳，不经点的小匣子啊，伸不开我两条腿，领家嘛心太狠，绝不绝不冷往里边填，抬在了荒郊外，这一扔啊就要三天这个缘分啊，露出了木灵关，唱的太惨了。这是北京的铁片大鼓，是，还有天津的铁片大鼓。哦，代表人物就得说是王佩臣王先生。哎呀，那好啊，唱得好啊。但是他这唱腔有一特点，你发现了吗？什么特点？虚字儿很多。什么叫虚字？比如说啊，8月中秋，这段都听过吧？对呀。人家唱的是8月中秋雁南飞，王先生唱垫字儿。8月里的这个，就这样。这个哪个？我的这个，他的那个，虚字儿多，显得俏皮，翘口吗？这么大艺术家，文革的时候不让唱了，给把笤帚扫地去了，扫地了。这天正扫地，造反派来了，哎，王没事，过来，我笤帚拿来，吓坏了。要不让扫地，罪过更大呀，要命了。不好好扫，您别那什么，别，拿过来，抢过来了，给你，这什么？唱词儿。照这唱词儿，拿你那铁片大鼓啊，唱完了，咱们一块儿出去宣传去啊。还让唱，很高兴，能唱的就了不得了。对呀，接过词儿一瞧，毛主席诗词。中山风雨起苍黄，百万雄师过大江。这好啊，唱，赶紧。哎，师傅好好唱。中山这个风雨起苍黄，百万那个雄师啊，怎么能够过大江？把笤帚还给我吧。